失望了。我爱你，爱了你7年，也等了你7年了。但是这个错该结束了。走吧。哎。 你以为抓着我就完事儿了？你什么意思？这只是刚刚开始。走。童子，这次配合不错啊，只可惜没找到答案。答案不会就这么收手。保持合作。 年初你在哪儿？我在他的蛋糕里下了些安眠药，他睡着了。是你？你才猜出来是我？你，我对你有些失望了。